有緣人，若您刷到這條影片時，請勿錯過，此乃天意之賜，您的財運將如約而至，意外之喜接踵而至，請滿懷信心，親自迎接這份富貴。訂閱點讚，給這份福澤一個回應，讓財富與健康更加穩固長久。有福之人在留言區評論一句接財接好運，為家人和孩子接下這份好運。願你闔家歡樂，事業順利，疾病與霉運永遠遠離你們的生活。今天要分享的內容是屬猴人注意，大雪節氣前有破財星靠近，這3件事一定不能做。屬猴人最近是不是總覺得有點怪？好像一些原本簡單能處理的事情突然變得麻煩，本來順順的財運也開始出現莫名其妙的小支出，甚至連情緒和判斷力都有點跟不上節奏。如果你最近有這種感覺，那你可要特別注意了，因為大雪節氣前，屬猴確實會遇到一股破財星的影響。這不是危言聳聽，而是一種在節氣切換時專門影響財運、影響判斷、影響人際的能量。屬猴人的五行帶金帶水，但冬季水能太旺，反而會把你本身的灵動、機智、反應力壓住，導致你這段時間更容易出現判斷偏差，也更容易因為一時衝動或別人一句話而做出讓自己吃虧的事。尤其是財運方面，越是聰明的人在這個時期越容易掉以輕心，越容易因為沒想太多就被破財星抓住空檔。先說清楚，這個破財星並不是要讓你破大錢，不是什麼災難降臨，而是一種螞蟻搬家式的小虛耗，錯判式的損失，情緒導致的支出，本不該花但花了的能量。如果你平時精打細算，那在這段時間會突然鬆懈；如果你平时反應很快，那在這段時間會變得遲鈍；如果你平時對數字敏感，那這段時間甚至會出現算錯賬、迷糊、忘記某些細節的情況。更麻煩的是，屬猴本身性格急，想法多，反應快，在壓力或節氣衝擊下，很容易出現衝動行為，而這正是破財星最喜歡的入口。你越是急，越容易破錢；你越想快點解決問題，越容易被能量誤導。但好消息是，你只要知道破財星的特性，提前避開它最容易攻擊你的3個行為，你不僅不會破財，反而會在節氣之後迎來一波非常明顯的運勢反轉。因為大雪之後水氣趨穩，猴的金氣會被收斂後變強，判斷力恢復，貴人靠近，偏財機會增加，整體運勢會比大雪之前順很多。所以關鍵就在這段時間你千萬不能做哪3件事。第一件千萬不能做的，就是不要在別人催你快點做決定的情況下答應任何事。屬猴人天生反應快，行動快，而這段時期你最怕的就是被催促。無論是工作上的合作、投資、簽約，還是家裡有人讓你馬上買某個東西，馬上轉賬，馬上決定一件事情，只要你被催，你就容易做錯。破財星在這段時間最常用的方法，就是讓屬猴人來不及思考。你越急，你越看不清問題的本質；你越趕時間，你越容易相信別人說的話，而不是自己的判斷。尤其在錢財方面，只要別人跟你說機會稍縱即逝，現在不做就虧，你快點決定，你就要立刻停下來，因為這些話不是壞人說的，但它會讓你在錯誤的能量狀態下做決定，從而造成損失。你只要謹記一句話，這段時間的決定全部放慢24小時，只要你能拖1天，破財星就幾乎沒有機會。第2件千萬不能做的，就是不要在心情不好時花錢。屬猴人平時心情不好時很容易靠購物、吃大餐、請客、買東西來緩解情緒。這本來沒什麼問題，因為你花的也算理性。但是在大雪節氣前，你的情緒更容易受到外界影響，一點小事，一個誤會，一個不順都可能讓你心裡突然堵住。偏偏這種情緒狀態下花出去的錢，
大多數都不是必要的，而且節氣一過你就會後悔。破財星的另一大特點就是讓屬猴人在情緒波動中產生補償心態。你會認為我很累，我值得，算了吧，買了就舒服點，可實際並不會讓你更舒服，只會讓你在之後覺得自己被情緒牽着走。這裡特別提醒屬猴人，這段時間千萬不要心情不好就網購，也不要衝動買高價物品，更不要因為家人的一句話、朋友的一個請求而情緒性掏錢。你只要守住這個底線，你能避免至少 70% 的破財風險。第三件一定不能做的，就是不要讓人情壓力佔據你的判斷。屬猴人很講義氣，也特別會照顧他人的感受，因此當別人開口求你幫忙時，你往往不好意思拒絕，尤其是錢方面的小忙，比如墊錢、代付、一起合買、幫別人周轉、幫朋友撐一下場面。這些平常對你來說不算什麼，但偏偏在大雪節氣前，這些事會變成麻煩的開端。並不是對方故意坑你，而是這股能量會讓你在幫助別人時伸得太快，退得太慢，容易陷入一種不幫不忍心，幫了心難安的狀態。人情壓力也是破財星的主要入口之一。屬猴人在這段時間千萬記住一句話，你不是不幫忙，而是這個時間點不適合幫忙。能推就推，能改日期就改日期，能縮小金額就縮小金額。你越能穩住這個界限，你越能守住你的財。講完不能做的事，我們再深入一點解釋，為什麼屬猴人會在大雪節氣前受到破財星的影響。猴屬金，水偏旺，思維靈活，但冬季水氣大增，會讓屬猴人的金被壓住。金被壓住有什麼影響？第一，思維速度受影響；第二，情緒容易波動；第三，對風險的敏銳度下降；第四，容易過度依賴外界信息，而不是自己的判斷；第五，心緒被拖着走，無法保持平時的冷靜和机靈。更關鍵的是，屬猴人平時是那種越趕越有勁的類型，但在這個時期越趕越容易錯。你越想快點解決事情，越容易出漏洞；你越急着抓住機會，越容易踩入陷阱；你越想表現負責、可靠、講義氣，越容易承擔不該你承擔的責任。而破財星的本質就是制造這些細微偏差，讓小損失悄悄累積，直到你察覺到時，你已經覺得心累、錢緊、煩躁。所以對屬猴來說，大雪節氣前最好的方式不是硬衝，也不是急着賺錢，而是守、穩、慢。把節奏放慢，你的運勢反而會穩下來；把情緒壓穩，你的財氣就不會亂流；把人情界限劃清，你的資源就不會被吞噬。只要你做到這3點，你會發現破財星根本奈何不了你。更妙的是，你可以利用這個時期避財傷、積能量，來讓節氣之後的財運更順。因為節氣過後，金開始被水養，不再被壓制，你的判斷力會恢復，你的思維會更利落，你的貴人會靠近，偏財機會也更明顯。屬猴人天生就是節氣之後翻盤最快的那一類生肖，只要你穩住前面的低谷，後面就是突然順起來的階段。不誇張地說，越是能守住大雪節氣前的這段時間，你後面越容易出現柳暗花明的情況。有些屬猴人甚至會在年底迎來一波小轉機，或偏財入賬，或合作順利，或舊賬回收，或家中出現好消息。總結來說，屬猴人在大雪節氣前最忌3件事，既被催促下做決定，既情緒裡花錢，既人情壓力下幫忙。這3件事看似平常，卻是破財星最常抓住的破口。只要你守住自己的節奏，不急、不衝、不軟弱，你不僅能順利躲過破財節，還能把節氣之後的好運牢牢抓住。大雪之後，屬猴人的運勢是走升的，越到年底越明顯。所以你現在做的每一個穩健選擇，
都會轉化成接下來好運的基礎。穩住就是你最大的財富，守住就是你明年好運的開始。如果您覺得本期視頻對您有幫助，別忘了評論、點讚、分享加訂閱頻道。在接下來的視頻將繼續揭示幾千年生肖文化密碼背後所孕育的哪些命運和神秘信息。願您在未來的發展道路上，每一步都穩健而有力，確保前行的每一步都堅實可靠。